3、2、1。今天我给你们开箱一款黑科技头盔，花了我200块钱。我是真没想到啊，工地居然还有这么牛批的头盔！就这一个头盔，居然有多达16种的功能，你敢信？太阳能充电，而且还是空调降温。注意啊，是空调降温，而不是普通的风扇。还有撞击报警和紧急求救功能等等，功能贼多。开箱啊，可以看啊，一共有16种功能，空调制冷，还是人工智能。说明书一个。充电器可以看啊，这个就是多功能头盔啊！我去，现在工地用的头盔都这么牛批了吗？这个是头盔的太阳能充电板，这是指南针，这个是前面的降温风扇啊，可以看啊，它这还有一个温度的显示啊，然后后面还有3个降温风扇，你敢信？可以看啊，它这个充电口在这个位置，这个是安全帽的控制面板啊，还有这个风扇调节，还有上一曲、下一曲开机还能连蓝牙。OK 啊，咱们先打开前风扇啊，一档，啊，2档，3档，哇，这风好大呀！4档、5档、6档，前咱们试试后风扇啊，1档，这个开始转了啊。2档、3档、4档、5档。哎，但是为什么后面只有一个风扇转呢？这2个小风扇为啥不转呢？这是个装饰吗？这个啊，兄弟们，这个转了，它不是装饰啊。长按那个后风扇那个键，这个2个围脖的小风扇就打开了啊。哎，但是他说的是空调制冷呀，这好像就是个普通的风扇呢。可以看前面有个头灯啊，咱们打开头灯啊。哇，这小灯还挺亮的。哇，还有爆闪模式。哇，兄弟们，现在我把前后的风扇全开到最大的风力啊，现在带着老凉快了。只是我现在没明白它这个空调降温在哪里啊？我知道了，它这写着长按开空调，咱们长按一下啊。哎，我长按了也没有反应啊，这还是这4个风扇在转呀。它这个还能连接蓝牙打电话听音乐，咱们试一下啊。OK， 蓝牙已经连好了，咱们直接放个音乐听听啊。太阳能充电中。下一曲，再下一曲。哎，它这个可以啊，还能听音乐，这太牛了吧！可以看啊，现在是收音机功能，自动收台。那么接下来就是这个安全帽的撞击报警和紧急求救功能啊，就是说这个安全帽如果受到撞击，它会发出报警啊，引起周围的注意，可以救援。哎，哇，它连报警和闪光啊，哇，这个功能可以啊，再试一次。哇，它又报警了啊！这个功能可以，还是非常人性的啊。虽然这个头盔有这么多花里胡哨的功能啊，但是嘛，头盔主要是以安全为主的。不知道它有这么多功能的情况下，它这个头盔的防护质量是不是会下降啊？接下来咱们就出去实测一下这个头盔的安全性到底咋样啊？好了，兄弟们啊，现在这个砖大概的距离是3米啊，咱们自由落体，看看这个头盔能不能扛得住啊！3、2、1，走！我去，哇，可以看，只是砸出一道印啊，但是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把砖扛住了。咱们试这个锤子行不行？来，3、2、1，哇，真挺结实啊，只是稍微坏了一点点，但是里面没有任何问题啊，电池砸出来了。接下来咱们试这个大铁钳子能不能给它穿透啊？3、2、1，我操！完了，直接从那个太阳能板这穿进来了，我的天！我去，这要是谁戴在头上去工地，直接嘎了。